你们在河边肯定都是钓鱼，但我不一样，我在河边就是钓骆驼。我钓鱼可能钓的不行，但是钓骆驼，那我简直太拿手了。吃完了吧？好吃吧？我还准备跑了。你们总问我为什么跑？我不跑，它就粘着我。我哪不吃了，一直粘着我。我还带到高处上去嘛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